多吃点。嗯，好嘞。你海兔怎么不吃？嗯，吃个八爪鱼啊，老铁。吃个大的，吃个小的，先做个大的吧。看看，开始流墨了，开始流墨汁。没有墨汁的八爪鱼没有灵魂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嗯，特别鲜。嗯，哇，你吃不吃？你给你点黄吃。不吃，不吃。黄的能咬动。八爪鱼，怕我奶奶咬不动，就不给他吃了。一斤四两的大海螺啊，是真正的一斤四两，把它给造了。哎呦，你看多厚，老了这个海螺。哎呀，看这海螺肉有多大，这壳我得留下来。哎呦，千万不能断。哎呀，哎呦，这个大肉，那么大个海螺就这么点肉，看。哎呀。是的，不行不吃不吃，吃吧，吃不了，吃不了，慢慢吃。哎呀，把这个肉，哎，再吃个大虾，大虾多肥。哎太黑了，我奶奶还是比较喜欢吃虾的，专门过海鲜，我看她就光吃虾。嗯，其实虾哈我也喜欢吃，海肉，在一锅里面我最喜欢吃的就是海肉，哎呀，全是大海肉。个个都饱满，个个都是小胖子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全都是吃。